放完国庆焰火，你的国庆日过得还开心吗？可能是周三开趴开得很嗨，根本没有尽兴，所以本周的猴子屯又掀起了吃吃吃的狂潮，疯狂的套套清真美食节、香槟加瑜伽。遗憾周三没有看到焰火的小伙伴也不用失落，猴子屯夏日焰火季也才刚刚开始呢，赶紧跟着边边一起看看本周的精彩活动吧。01疯狂的 TOTO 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时间 Saturday July 7 2018下午12点to 下午9点，地址9401TX77045，费用10美元美味的墨西哥 TOTO 大家都喜欢。本周六一起来 Firepart 参加疯狂的 TOTO 活动吧，品尝现做的炸玉米饼，听听现场音乐，随着动感的节奏一起摇摆，现场还有特色食品卡车让你吃个畅快。02清真美食节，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时间 Sunday July 8 2018上午11点到下午7点，地址18111 LAXINTTOMBOULAVABASUDAPRLANDTX77479，费用 free。 如果你对清真美食感兴趣，一定不要错过了位于毗邻 Superland 智能金融中心的广场上，这场适合家庭参与的家庭清真美食节，这里有各种美食和食品供应商等着你来品尝。03夏日焰火节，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 Mark McKinney， 所有时间 Friday July 6 2018下午9点30分，地址215 Keep the King TX77565，费用 free。 时间表7点6点18下午9点30分7点13点18下午9点30分7点20点18下午9点30分。今年夏天的每个周五 Come on Broadway 都有绚烂的烟火表演，每次的焰火表演结束以后， Boardwalk 的客人可以享受各种深夜特色活动和各种表演，现场音乐开放到深夜11点 Sawgrass 牛排馆、灯塔自助餐厅、红色寿司和 Kimi 水族馆都将为夜猫子们提供晚间特价特惠。04摄影交友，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时间 Saturday July 7 2018上午9点 to 上午10点30分，地址3801 East Side Houston TX77098，费用 free。 好摄影和正在学习摄影的小伙伴看过来，在 Levy Park 每个月的第一个和第三个星期六都有机会和摄影大师学习摄影的基本知识。本周与大家讨论的技巧是相机暗箱和冷色调的协调，在这里还能结识相同爱好的朋友，一起来讨论摄影技巧哦。05香槟加瑜伽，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图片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时间 Saturday July 7 2018上午10点 to 下午12点，地址3422 Shepherd Houston TX77018，费用12。本周六带上你的狗狗来 Cottonwood The Patriotic Party 参加一次瑜伽活动吧，现场提供了香槟饮品，品尝香槟的同时还有竹子在身边陪伴，一同度过一个难忘的周末。时间表，瑜伽上午10点上午11点上午9点45分登记，有好瑜伽项目提供香槟服务加集团照片。上午11点香槟会有，上午11点至中午12点。本文由快报小编整理编辑，内容源自网络，未经允许不得转载，否则将进行追究。图片来自网络，版权属于原作者。